错哦。搭高雄捷运进站的语音超熟悉，歌手周杰伦招牌口头禅，网络引发讨论。哦，不错哦，对他好像就是讲这样很熟悉的声音。网友形容搭高雄捷运最迷幻的就是这个进站音效，每次都会笑出来。很多人也困惑，听不懂后面那句话在说什么。哎呦，不错哦，极速快感集结。有网友开玩笑翻译，后面那一句是75块软今天，让其他人也笑翻，说这才是精髓。周杰伦含卤蛋，听不懂很正常。没有注意听到，听不太懂还讲什么。周杰伦广告语音从10月28开始连播9天，高雄捷运闸门超洗脑的广告语音，还有几个月前的这一次。考高分赖清德。什么？有没有听错？考高分竟然要找总统赖清德吗？考高分赖清德。再听一次还是很困惑，刷卡进出站就播放，原来这其实是补习班广告。由高雄捷运首创的闸门语音系统，创造了许多话题性，广告效益十足。高雄捷运广告外包，想方设法创造收入，开辟财源方法百百种。列车进站了，高雄草衙闪耀耶诞城登场。列车进站广播也有广告合作。我要买餐券跟电影票。到服务台说通关密语就能买优惠票券、电影票，吃喝玩乐通通有。隐藏版服务超便利，加上列车进站还有闸门广播，广告业者说能创造多少收入属于商业机密，能确定的是已经成功创造话题。三立新闻薛仁宏、惠山高雄报道。